Hello， 大家早上好。今天上海下雨了，然后呢，我的 weekly vlog 还没有剪辑出来，我真的感觉好愧疚啊！但是最近很累，每天晚上都想看个吃饭的视频，然后就睡觉，所以就没有剪出来。但是我今天要去海南三亚参加我很好的闺蜜，还有我很好的好朋友他们的结婚典礼婚礼，我是作为伴娘，所以今天我就要提前飞过去。本来我是不想带我的电脑了，因为我实在是在旅途当中就是还是一个不是那种很工作狂的人吧，所以一般我都不太会带电脑。但我想 weekly vlog 真的已经欠了2周到3周了，而且很多内容我也想赶紧和大家分享，所以我今天就想说勤劳一点，把电脑带去，看机场候机或者是在飞机上，我能不能够有空隙剪视频，争取这个周把 weekly vlog 上周的发出去，好吧？我现在就吃一点酸奶，然后就出门上班。下班之后我就要去机场啦，我们等一下再见吧，拜拜。现在已经到机场了，现在是5点48分，然后我的飞机是6点40分，大概有3个小时不到的飞机的那个旅程的时间。然后我现在准备把电脑拿出来给大家剪一下 weekly vlog， 超级热，应该等一下到三亚会更热，反正我里面就穿了 T 恤，等一下把羽绒服一脱就好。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已经到海南了，超级热，你看我已经换上了夏天的打扮。现在是晚上10点半，我在等朋友来机场接我去酒店。好吧，我刚刚在飞机上剪了我的上一期 weekly vlog， 而且剪了挺多的，基本上剩下一小段需要配乐和配字幕了。很开心，第一次在飞机上就3个小时没闭眼。我一般在飞机上就是那种昏睡的人。好吧，我们等一下再说，拜拜。噔噔，我已经到了，给大家来一个 room tour。衣帽间，这边有一个镜子。Hello， 大家好。这边是浴室，哇，浴室还蛮大的，这个浴室真的是蛮大的。Hello， 好了，我现在要去和我朋友们会合，他们现在在楼下那边，然后商量一些婚礼的事情，然后我现在准备下楼找他们了，给你们看一下外面。现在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景色，外面很黑，没什么景，算了，不看了。好了，我们明天再见吧，拜拜，晚安。Hello， 大家早上好，我现在已经起床了。你看我旁边这个人是一个爱岗敬业的好员工，在此发出一个什么？好员工徽章。对。好员工徽章，这种员工是不是应该升职加薪？出任 CEO， 对，年终奖，对，出任 CEO， 对 CEO 都还不够。我现在在等他忙完，我们就去吃饭。我们准备去吃饭了，快点跟大家 say hi。这个后面不会爆得太厉害吗？会，这样吧。相伴出去吃饭，昨天我们睡在一起。他打鼻鼾，投诉。真的吗？我打鼻鼾吗？对啊，然后戴了耳塞。真的吗？你在跟我开玩笑？大家要小心！你一定是偷了我的耳塞。那我一定是放屁，不是在打鼾，知道吗？我相信你。晚安。不是，我们要去吃饭了。我们现在要换房间，给大家表演个劈叉。你干嘛？全是我！你在干嘛？我大白腿不能录。
我们现在要去干嘛？你这个为什么照的那种就很光，那个脸又有一些油光吗？是怎么样？可能本身就有油光啊，不是它的原因。就这里人中会很闪，你有发现吗？因为我打了高光吧。我们两个用了一款粉底液，大家看得出吗？有毒。我们现在要去换到别墅房，就是明天他们接亲的房间，对吧？然后讨论一下怎么整那些伴郎和新郎们，对吧？你为什么看着镜头不会说话了呢，宝贝？因为我在找那个角度最美。太可怕了，这个相机。应该好的，好的，拜拜。好的，拜拜。来 ，1 2 3 go 。我们去看一下太阳，好晒啊！这里我现在包里面已经装了一双它的臭平底鞋，然后我要布球鞋，而且很重，很可怕它特别好，是真爱。然后让我美美的背小包，我也没擦防晒，我们现在就要晒黑，把自己晒黑死。我们现在超级无聊，因为有2个不靠谱的新人把我们弄过来，但是不让我们干活，也不让我们休息。然后现在已经1点了，我们还没有吃东西。对，投诉，我想吃雪糕、冰淇淋、冰镇的水果，我想吃释迦、火龙果、木瓜、奇异果，还有椰青。你想吃什么？接龙。他昨天不是说有释迦吗？释迦坏了，昨天来的时候，然后我就吃了一个火龙果。火龙果还不甜。对。然后昨天睡得还特别晚，这位同学非得拉着我讲话，讲到了3点钟。他今天早上还起得特别的早，9点钟就起了啊。这个超级难喝，是一个没长熟的椰子，是吧？踩雷。对，很难喝，真的特别难喝，就还没有我在上海喝的椰青好。竟然在三亚喝到了这样子的东西。我内心是怀疑。我们现在已经搬到了那个叫什么新娘房，姐妹一起住了一个别墅，然后这是我们2个的房间，在1楼，来一个 house tour。新娘。明天要敬茶的茶碗，我们好久没见了，她就要出嫁了。想当年她的第一夜还是指压板，来试一下，看一下，这个是伴娘1号、3号、 4号了都。哇，不行，你看这个明天就是要整人的，有没有很酸爽？
架呢？我有个非常美丽的衣架呢。这是龙凤褂，扛着这个龙凤褂扛到了祖国的南端。Hello， 大家好，刚刚一直在和朋友们忙试伴娘的服装啊什么的，然后等一下要跟他们一起商量一下怎么整扮了。海南的天气真的超级的好，希望明天也是个好天气吧，因为他们是户外的仪式和 buffet 这样子。感觉很开心，看到自己特别好的闺蜜嫁给自己也特别好的朋友，就觉得是一个特别完美的事情，觉得真的很由衷的感觉，很幸福，然后也觉得他们两个就是有他们两个这样子很好的朋友，也是很幸福的事情。我今天用的是那个 MAC 的 Mocha 这个色号，我觉得还蛮好看的。然后我感觉我最近还是有点胖，刚刚穿伴娘的服装的时候就感觉人就感觉自己肥嘟嘟的，就这样吧。好吧，我们晚一点再见吧。晚上是他们的一个 welcome 的一个晚宴，相当于不算是婚礼吧，算是一个提前的一个晚宴，然后就大家一起吃个饭，然后明天是正式的仪式。然后我们今天就把流程啊什么一些小的环节大家都过一下，然后现在帮他们一起布置一下，然后大家一起讨论一下怎么明天讨到更多的红包。好啊，就这样，拜拜。现在准备出去吃晚饭啦，刚刚已经拍了些照片啊，然后也把明天的那些流程都已经捋顺了，现在就去吃晚饭，好饿啊！看看我们新娘的脚丫子，你这变小了。娘子的脚丫就在里面。看看她的倩影。哎呀，怎么这么美啊？Hello， 大家早上好，现在是几点？我们5点钟起的床，现在6点半，对，忙碌的一天就要开始了，所以今天不跟大家 vlog。我们现在穿着什么情色的衣服？情色的。我们现在准备去找新娘子，然后吃早饭。今天就是假笑演戏的一天。你怎么不说话？你很呆耶，一脸懵逼，还在想睡觉，好吧。我们要去喝点咖啡，消肿的，就脸现在很大。私あなたにこう言ったわ自分を強く持たなきゃダメ Oh Kathy 受話器握りしめ震える声とても冷たく突き放したいつもテキパキ仕事していたあなたらしくないて恋はライトを浴びたようにある日自分を見えなくする Love is a sin Love is a heart sick ハートの鍵まで預けちゃダメどんなに夢中でも先に好きだと打ち明け风吹散作童话梦从此以后我的心只属于你冷的阴雨和漫长
位置我们的大屏。ダメ少し冷めてだって会いに急な別れが来たら辛いのはあなたよ。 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已经回到上海了。在海南其实没有 vlog 很多东西，是因为要当伴娘，要陪她一起拍照片什么的，所以就没有什么空去拍视频。后面她仪式的那一整天，基本上都是要么就是在忙，然后要么就是在真的很认真的在。就是大家一起玩一下啊什么的，然后聊聊天，因为也很久没见了，所以大家都想要抓紧机会在一起多待一会儿，然后聊一聊天什么的，所以就没有 vlog 很多东西。然后现在已经回上海了，我觉得就特别的幸福。刚刚回来看到那个我家楼下大堂的那边贴了很多圣诞老人、雪人什么的时候，就觉得啊好温暖，真的特别的开心。真算是一路见证这对夫妻，很幸福的，很顺利，也有了一个很美好的结果，而且就是整个婚礼都美美的，然后两个人也就是都是美美的、帅帅的那样，就特别的开心。然后到了很久没见的几个朋友，所以就我特别珍惜，我们之前结下的那个友谊吧，就是虽然现在大家真的在不同的地方，北京、上海、广州，或者是，但是我就特别希望大家能够常联系，能够真的维持一个很好的关系。因为我觉得朋友真的不在多，而在于就是对的朋友能够更长久，就是特别的好，所以我真的很希望他们能够常来上海找我啊。就这样子，好了，这一期的 weekly vlog 就结束了。希望你们今天、明天、后天、大后天、大后天都特别开心。好啦，拜拜，我们下一期 weekly vlog 再见，拜拜。